Hello， 各位好，我是 Revision Lab 修整所的阿修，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们影片，记得先点击下方红色订阅按钮，再打开旁边小铃铛，这样每次有新影片你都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也帮我按个赞，让 YouTube 知道你喜欢这种类型的内容。谢谢大家。我们现在正式开始。好，今天我们要来聊一个我觉得超有意思，甚至是有点颠覆三观的题目哦。它挑战了我们这个时代一个非常常见的对立，就是宗教跟理性之间的战争。这个观点非常犀利，他认为不管是替宗教辩护的人，还是高举理性大旗去批判宗教的人，你们双方可能都忽略了自己背后那个不愿意面对的黑暗面。这将会是一场对整个现代思想的深刻剖析。我们马上来看看。好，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路线图。你看哈，这个论证啊，它就像剥洋葱一样，一层一层往核心钻，真的超精彩的。我们会先从大家可能比较熟悉的新无神论开始讲起，接着马上会看到一个惊人的转折，就是这些批判到底达到重点了吗？然后啊，这把批判的矛头会180度转过来，刺向基督教自己内部的矛盾。重点来了，他最终会把镜头对准那些批判者自己所站的自由主义立场，问一些非常尖锐的问题。最后，我们会得到一个关于进步这件事既光明又黑暗的矛盾结论。好，让我们一步步看下去。好，第一部分，新无神论的圣战，这算是整个辩论的起点了。大家可能多少都听过，像是生物学家理查道金斯，或是已经过世的那个名嘴克里斯托弗希钦斯，他们就是所谓的新无神论四骑士。他们大概是在911事件之后，声量变得非常大，对宗教的批判可以说是火力全开。他们的基本论点很简单，就是宗教是万恶之源，是所有暴力、不宽容还有愚昧的根源。OK， 这就是我们讨论的起点。他们的主要火力就集中在这几点，说宗教就是暴力的温床啦，然后整个信仰都建立在迷信上面啦，还打压女性什么的，甚至还纵容了像神父侵犯儿童这种令人发指的罪行。重点是我们今天讨论的这个学术观点，他一开始就先承认，对，你讲的很多都没错，甚至可以说是罪证确凿。他完全没有要帮现实世界中运作的宗教洗白，这一点非常关键。但是，问题真的只有这么简单吗？好，接下来这一点我觉得是第一个超级关键的转折点。在承认前面那些批评之后，他马上就丢出一个非常尖锐的问题。这些新无神论者，他们卯足了全力在攻击的，真的是基督教神学的核心思想吗？还是说他们其实在打一个自己扎起来的、根本不堪一击的稻草人？这就是那个最核心的问题。如果他们花了这么多力气在反对的，是一个在神学上根本就不存在的宗教版本，那这整场辩论不就完全跑偏了吗？这就好像什么？就好像你花了好几个晚上写了一篇万字长文，痛骂说苹果新手机的设计有多丑多烂，结果最后发现，你骂的根本是网络上流传的山寨机啦，那不是很糗吗？你整个论证的基础都错了耶。这张投影片就列出了几个最常被拿来打的稻草人教义，比如说把上帝想象成一个住在宇宙外面的白胡子老爷爷，像个超级外星人一样。或是把很复杂的信仰简化成我就信就像我相信有雪人压体一样，一种非理性的跳跃。还有把灵魂当成一个可以从身体里飘出来的小精灵或真正的我。最后把上帝描绘成一个需要人类不断去讨好安抚的宇宙暴君。这个观点认为，这些其实都是对正统神学非常粗糙甚至很幼稚的漫画式理解，但很多世俗的知识分子就是拿着这些靶子在打。这句引言就讲得非常狠了。有些无神论者在神学上的固执程度真的令人吃惊。他们吹捧的是一个对于神学传统论点来说极其粗糙和幼稚的版本。意思就是说，你们这些顶尖学者在自己专业领域要求这么严谨，要求最精确的证据和逻辑，怎么一碰到宗教，智商就好像突然掉线了？就满足于一种从流行文化里面捡来的非常简化的，甚至是错误的理解。OK， 听到这里，您可能会觉得说，修，你这是不是在帮宗教护航啊？完全不是。接下来这部分，这个论点直接来个180度大转弯，发动了更猛烈的攻击。但这次的目标是谁？是现实中存在的基督教自己。
因为你要维持批判的公正性，就必须用同样严苛的标准来检视自己内部嘛，对吧？这张对比图说真的，我看了觉得非常震撼。你看左边是福音书最初的承诺，它是为穷人、为那些一无所有的人发声的，它是社会上的鲁蛇和反抗者的盟友，它的核心精神就是要去挑战这个世界的权力结构。但你看看右边，现实中存在的基督教变成了什么？它变成了郊区有钱人的信条，变成了给那些说谎的政客和腐败的银行家提供心灵鸡汤的工具。它不再挑战权力，而是彻底的顺从了权力。这根本就是一种从根源上的彻底的背叛。这句话的火力真的超级强，大概地球上没有任何国家比美国从新约圣经中截取出更多由迷信组成的胡言乱语了。这边他特别点名了美国，批评他把基督教变成一种很油腻、很伪善、充满暴力又偏执的东西，整天关心的是别人家卧室里发生什么事，却对大企业会议室里的金融犯罪视而不见。这完全是一种彻头彻尾的道德标准错置。好，前面铺陈了这么久，挡开了外面的攻击，也清理了内部的蛮户。接下来第4部分才是今天这整场分析真正的重头戏。他要把这个批判的镜头180度旋转，对准那些批判者本身，也就是以自由理性主义为代表的现代世界观。这个问题真的非常关键。他等于是拿着镜子照回去问，完全镜像了前面对基督教的提问。自由理性主义，你用这么高的标准看别人，那你自己呢？你有没有活出你那些令人钦佩的信条啊？你经得起一样的检验吗？我们再来看一张血淋淋的对比图。左边是自由主义标榜的理想，自由、民主、理性、启蒙、人权，哇，每一个词听起来都光芒万丈，对吧？但你看看右边，是他真真实实走过的历史，残酷的帝国主义，打不完的战争，人为制造出来的饥荒和贫穷，甚至还亲手去武装，去支持一个又一个的独裁暴君。这个观点指出，自由资本主义社会的历史本身就充满了血腥跟暴力，这跟他所宣称的立国原则形成了巨大而且非常讽刺的矛盾。这个数字30背后的故事真的会让人不寒而栗。在911恐怖攻击发生的整整30年前，就在同一天，1973年的9月11日，美国在背后支持了一场政变，推翻了智利的民选政府，然后扶植了独裁者皮诺切特上台。而那个独裁者后来屠杀迫害的人数，远远超过在双子星大楼里罹难的人数。你看，同样是国家等级的暴力，但被世界记忆和谴责的方式却有着天壤之别。这就是一种选择性的失忆跟道德上的双标。这句话，哇，可以说是投下了一颗震撼弹。恐怖主义至今在西方世界造成的屠杀，跟西方自己那段可怕的、充满屠杀和压迫的历史相比，根本只是被针扎了一下而已。这边要先讲清楚哦，他绝对不是在帮恐怖主义讲话或淡化他的残暴，他的重点是要点出西方世界在道德愤慨上那个非常刺眼的双重标准。当自己成为受害者的时候，整个社会义愤填膺，但是对于自己过去和现在在全球各地造成的规模大上好几百倍的灾难，却常常轻描淡写，甚至把它合理化成是追求自由的必要代价。好了，我们终于来到最后一部分了。前面批判了宗教的伪善，也揭露了自由主义的黑暗面。那结论是什么？难道是要我们从此愤世嫉俗吗？也不是。第5部分就是要将这些看似矛盾的批判整合起来，提出一个对于历史跟现代性更复杂也更成熟的看法。首先，这个论点完全承认，而且是发自内心的承认，自由启蒙的故事是一部超棒的解放史。它带来的公民自由、女权主义的兴起、科学的昌明、对个人权利的尊重，这些都是无价的遗产，是人类文明最珍贵的成就。这一点是绝对不能否定的。但是，故事永远有另外一面，它同时也是一场漫长的、令人难以承受的噩梦。
而最关键的地方在于，这两件事不是先后关系，也不是或的关系，而是和的关系。它们是同时存在、互为表里的。这句话我觉得总结得太精辟了。自由的现代性既代表了避孕科技，也代表了广岛原子弹。这两个听起来天差地远的东西，其实都源自同一种精神。你看，避孕科技是运用科学理性，把人类从自然的生理的束缚中解放出来的伟大进步。而广岛原子弹同样是科学理性发展到极致之后所带来的足以毁灭人类自身的灾难。解放与毁灭都来自同一只手。这个核心概念在哲学上有个专有名词叫做启蒙的辩证，听起来很玄，对不对？其实白话文就是说，我们通常觉得文明和野蛮是对立的，文明发展了，野蛮就会消退。但这个观点认为不是这样，他们在结构上其实是共犯关系，就像一枚硬币的两面。一个社会越是追求工具理性、效率和秩序，就越有可能在另一个地方催生出它自身最野蛮的非理性。就像最精密的官僚系统，也可能最高效地去执行种族灭绝。文明的成就跟它最恐怖的暴行，其实是深刻地、结构性地绑在一起的。这张图就很清楚地整理了刚刚提到的内容，点出了一种隐含的伪善。你看第一种，新无神论者，他们用最糟糕的行为来评判宗教，比如说宗教战争。第二种，建制化的宗教，则往往用自己最崇高的理想来评价自己，比如爱与和平。但最关键的是第三种，自由理性主义者，他们用最严苛的行为标准来评判别人，但是却用最宽松的理想标准来评判自己。这就是一种不自觉的双重标准，对吧？所以最后我们能带走的是什么？就是历史并不是一条线性上升的从黑暗走向光明的简单进步故事，它更像是两种叙事的永恒碰撞，解放与野蛮。而且这两者常常是同时发生，甚至是同一个过程的两个面向。这也意味着，我们每一个享受着现代文明便利的人，可能也在无形之中为这个世界的另一面付出了某种代价。所以这次分析的最后，留下了一个没有标准答案，但是我觉得极具挑战性的问题给大家思考：我们到底该如何评价一个世界观？是看它最崇高的理想，还是看它历史上最黑暗的篇章？或者说，有没有可能这两者根本就无法分割？总结一下今天的重点，这个分析提供了一个非常独特的视角。它首先指出，对宗教的许多世俗批判可能打错了靶子。接着，他也毫不留情地揭示了现实中的宗教如何背叛其初衷。但最核心的是，他将这面镜子转向了自由主义自身，揭示了启蒙的辩证，也就是进步与野蛮、解放与压迫，始终是同一个故事中密不可分的两面。我想，理解了这一点，我们才能更清醒地看待我们身处的这个现代世界。今天的内容就到这边，如果你觉得这集有帮助，记得马上点赞加订阅加开启小铃铛，我们正在冲订阅，需要你的支持。我是阿修，我们下次见，拜拜。